我跟男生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我一定会看他的手，因为我要确定一下他有没有，我要看他有没有剪指甲，还有他的指甲有没有黑的东西、脏脏的东西，因为我觉得如果他没办法照顾自己的手，他怎么会照顾我？所以这个很重要。小姐，我的手可以还给我吗？不行，我是一个非常直接的人，我想什么就说什么。如果他拐弯抹角的人，我们沟通会非常辛苦。我喜欢瘦瘦的男生，他可以不爱运动，但是一定要比我高。所以你多高？170，在乌克兰女生要175才能当 model，而且在乌克兰比我漂亮的女生非常多。跟乌克兰女生约会的话，第一次应该谁付钱？第一次跟我约会的话，我会希望男生请客，因为我比较传统。但是我很多朋友各付各的。在乌克兰传统的文化，男生要赚钱养家，女生要照顾小孩。我只交过一个男朋友，因为我都会以结婚为前提，我觉得谈恋爱就要认真专心的谈。其实我不是一个很浪漫的人，我不喜欢花很多时间想很多，我想要什么就直接说出来。我希望男生可以听我的话，也要尊重我的 style，因为我的 style 有一点辣，我不能接受男朋友说不行。男生也没有办法接受。而且我很凶，我会单手开挂子。如果他会欺负我，我会捏爆他的蛋。好痛，这有很难吗？你试试看。所以，加纳，你是什么星座的？我是天秤座。偷偷跟你说，昨天是我的生日。什么？加纳，你想吃哪一个？随便你选。可是我在减肥。Uncle Roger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谢谢。幸福可以很简单。这样我就满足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乌克兰的加纳，这些全部都是我个人的看法，我不代表所有的乌克兰的女生。你们对乌克兰的女生有什么的看法？你们下面可以留言一下。祝你们幸福，谢谢，拜拜。